各位观众安安，我是宇哲。今天要来向大家介绍一下110等的任务转职流程。110等就是所谓的脱胎换骨，在这个时候呢，会学到一些新的技能，以及会将能力值，像这边的所有点过能力值全部都变成原本的3的状态，然后能力值会归还给大家，技能值也是，你点过的技能全部都会被还原，然后点数回到这边武功上升值的地方，这个就是说很多玩家点错技能的时候所想要的技能回归的意思。然后首先呢，先跟大家说明一下，就是这边有一个太湖三功，就是太滑技能嘛，大家当初应该练得蛮辛苦的，这个部分在脱胎换骨之后不会被还原，所以请各位可以放心。然后，好，先介绍一下第一只怪物红树。红树的部分呢，可以从各个城镇的蒙面僧人这边进入异世界，然后再点一下旁边的那个和尚，然后有一个地图移动，进到拉迪塞房里面来。建议在95等以上玩家再进来这边，不然很容易会死掉。进来地图之后，直接往下面跳。然后到达第一个船点之后就是红树了。相信一般第一次见到这只怪物的观众朋友会做一件事情，就是一进来就直接攻击它。不过等一下大家会发现到一件事情，奇怪，为什么明是我在打它，自己却受伤了？这只怪物的特性就是攻击它有很高的几率会将玩家的伤害反弹回来。所以说，还是建议玩家先买一把1等到10等的装备，然后这个装备尽量选择不是你所点的那个，不是你所点的攻击的那个方式。例如说，我今天是拿弓的，那你就技能可，你的武器可以换成炮，然后再学习那个炮的技能去打它，就等于说压低自己的伤害。然后武士跟其他会加攻击力的玩家记得哦，一定要把加攻击力的技能关掉，因为攻击力会虽然说会提升，但是也会相对牺牲掉一些东西。然后现在攻击力被降低之后，就可以回来打他了。虽然被打到一下还是很痛，但不至于把自己一击秒杀掉，也可以很平稳的把他打死。玩家在这边要收集200个数值。在收集的同时，也可以解一下名，就是这边的称号。如果打一只东坡树，你树东坡的话，就可以那个得到加27力跟150体力的称号。OK，那红树的部分先介绍到这边，建议玩家尽量达到500个以上，因为未来有可能会有那种每日任务，然后可以让你拿80万经验的。陆服目前听说是没有，可是美服目前还是存在的，韩服的部分目前就不清楚了。然后在打完之后，这先死回去好了。在玩家拿到200个以上的那个红数字之后，就可以开始迈向天鹰阶梯移动了。天鹰阶梯的部分，它的入口在那个古乐村。玩家到柴可夫斯基这边可以直接坐车到古乐村去，然后古乐村的位置
在铁网谷六的地方，可以直接往谷乐村的船点移进来。然后在现在要介绍的是天鹰阶梯，可是目前还是封测的期间，所以天鹰阶梯还尚未开放。先来说明一下入口的部分。司机一进到谷乐村之后，往最左边走，然后走到船点之后进去，再往最右边走。然后入口的位置会在这边，这个鸟居里中开启。好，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下下面这四只怪物的分布。首先最近的是幽灵使者。然后它的位置的话，幽灵使者的部分会在天鹰阶梯的第十阶，这边一个天鹰四入口，左边第一个跟左边第二个跟第一个白色的点都会有那个幽灵使者，然后要打他的帽子打100个，通常会在。就是倒数算过来第二个点的部分打，因为里面是地图很广，然后整张都是幽灵使者。然后这个帽，它的掉落物帽子要收集100个。再来比较近的怪物就是天鹰四后门左边的船点，一进来就会看到一只冰鸡，就很多只冰鸡在那边，然后还有那个。玄女也在里面，然后地图大概是天是后门的三个白色的船，3到4个白色的船点都会有这两只怪物的踪迹，然后建议是在古乐峰一跟二的位置去收集那个血卵的材料，因为怪物的只数比较多一点，然后血卵很重要，请玩家一定要多收集一点，因为未来如果说你们想刷100。就是110等的耳环的话，110等，如果去刷千手观音，刷满100个那个舍利子的话，可以换那个各个能力值，例如说力量加30，或者是精力加30等等的那个等等的耳环。然后再来就是冰击怪的部分，冰击怪的话。玩家可以到天鹰阶梯的三跟四打它，然后天鹰阶梯的四的部分怪物非常的多，如果防御力不够的玩家，尽量把防点高一点再过来。然后这边的怪物是以冰击怪跟玄女为主，然后当这些任务都解完之后，住持会要求你到古乐峰里面打一只龙发堂，龙发堂的话会在。古乐峰七的隐藏里面，古乐峰七一进去之后，大概偏左边的地方有一只手立着的，然后那边有一个隐藏的点，大家玩家站在那附近就可以看到了。进去之后，偶尔会出现一只龙发堂，然后再就是走到底的那个古乐峰了，就是西域峡谷的斜上方有一个，就多两个点那个部分，在最右边的那个部分，还有一只龙发堂。当打完一只龙发堂之后，就可以回到天鹰寺来了。然后住持会跟你们要一颗冰卵，跟你们要100颗冰卵去换成那个印章。还是说前面已经有取得印章的话，就可以组队进去打那个千手观音了。在打完之后，依人数不同而平分那个舍利子的部分。然后，当任务全部解完之后，你们的武功啊跟能力值就会像一开始所说的全部还原掉。所以到时候玩家点错技能，或者是防御不够，还是点太多防御的玩家，可以重新在这边进行配点。OK，本次的教学就到这边结束哦，谢谢大家。